的比赛，因为这个比赛呢，我们要找来一些评审。那首先第一位呢，这位他不是评审，他只是一个热心的妈妈代表，是亲子团、家长团代表，是我们珍丽姐。Hello， 大家好，我是珍丽。珍丽姐里面有一个是你的小孩，对，有一位，就是第二位雅西，对，雅西，我女儿。你对你女儿的厨艺跟他们其他几个竞争，你有信心吗？因为我没有看过其他的，那不过我女儿跟我比，她比我厉害。会不会是妈妈太不厉害？哎，对，跟你说对，妈妈其实没有带煮，所以都是家里是爸爸在煮。哦，对，那爸爸在煮的时候，他会在旁边帮忙备菜。我先问一下雅西，雅西，今天妈妈在旁边，你觉得这样会你会比较紧张，还是你觉得比较放松？比较放松吧。妈妈在比较放松。对的 ，OK。因为我想，如果妈妈在，你比较紧张，我现在把她赶出去。在你可以放松，那加油，好不好？好。接下来第二位呢，其实就是我们的评审喽。是我们的亲子儿童烹饪老师，我们的 Amanda 老师。大家好，我是 Amanda。哎，其实我今天是那个今天的主题跟我非常的有关系。哦，对，因为是亲子这个很会做亲子料理的专家。对，因为我教小孩做菜教了10年。为什么你不选择教大人，要选择教小孩？因为我原本是就是学儿童发展，然后我觉得我自己很爱做菜。那我觉得做菜对小孩来说其实是另外一种能力的发展跟训练。当然要学会做菜的话呢，阿美达老师有书对不对？对，因为我最近出了一本，就是跟孩子一起做菜，就里面呢就是都很简单，可以跟小孩一起做。是。好，那今天呢还有另外这两位呢，是凡是我们家的人啊。对，没有错，就是我们两位活力主厨萱萱跟于凯。来，大家好，也是我们今天评审来的哦。两个今天很轻松，跟我们做的没有关系啊。好了，待会呢就是要认真的评选哦，我们先认真的一个比赛，好吗？所以呢，今天四位小朋友，我们先来看一下他们的背景介绍。小宇宙的代表卢以恩，国小6年级。中式大厨的第二代潘迪，国小5年级。艺人珍丽的宝贝千金林雅熙，国小4年级。厨艺竞赛的常胜军萧静怡，国小6年级。好啦，这个四位同学可以说大有来头啦，对不对？非常有来头，还有冠军来着。哎，对，有的是冠军，已经是小厨神嘞。那有的是这个身体里面流着民厨的血液在身体里面，对不对？那还有卢以恩可能是来制造效果的啊。以恩，你会做菜吗？我真的觉得我很担心你耶。我会。你可以吗？会。真的。而且只有他的那个厨师衣服跟大家不一样，他的围裙。我跟你讲，这跟我以前打篮球的道理一样。那怎么样？鞋子穿得越帅都越不会打。没有，开玩笑，开玩笑，我对你有信心，好不好？哦，好期待你哦。我跟你讲，有好东西要送你们。好，来。好，今天呢，我们比赛到最后呢，可以将我们这个白宫汤锅给他带回家。哦。这个呢非常棒，它非常导热快速之外呢，你看它。金丝是白色虾呢？啊，它特色就这样而已吗？对，哎、欸，不要小看它，它还蛮厉害的，都可以让我们买张机票出去玩了。我们两个又是一个很有价值的公司，没有错，而且很有分量，好不好？希望大家把它带回家，好不好？好，加油！今天的冠军的奖品哈。当然呢，我们马上要公布今天我们做菜的主题是什么。今天我们的主题呢就是。现买现做好菜，现买现做好菜，什么意思呢？我们现在现场在前面呢，已经做的像是一个像菜市场的地方，对。所以呢，我们要让各位这个同学呢，从选菜买菜开始，好不好？嗯，来，请开始买菜。哇，今天的小小参赛者们，个个可都大有来头。以今天这实力坚强的阵容，小厨师们会各自选用什么好食材来展现身手，秀出他们的好厨艺呢？我们马上准备看下去啦。你叫他们好不好？陆以恩，来来来，中间请。你今天买了哪些东西？给我们介绍一下。我买了咸蛋，咸蛋，还有肉，绞肉，对，还有姜、蒜头跟那个破布子。破破剂。哇，这么小就会用破布子？破布子，你喜欢吃破布子吗？嗯。他们组合之后会变成什么菜？嗯，咸蛋蒸肉饼。咸蛋蒸肉饼。这种阿嬷菜，对啊，你骨子里很成熟哦。我们做比较可爱一点的，好，咸蛋蒸肉饼的可爱版，可爱版，卡哇伊版，好不好？但是你现在做菜卡哇伊，但是你拿那个气势不能输他们，他们又很专业的感觉，不要丢我们小宇宙的脸，好不好？好，你是小宇宙代表，输了就不要回小宇宙了。啊，没有没有，这太严重太严重。口齿伶俐的以恩究竟做菜功力如何呢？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哦。以恩，你第一个动作看起来在干嘛？我现在先把鸭蛋剥壳，它是咸的，然后我们留下蛋黄，然后把蛋白剥掉，等一下要用。哎，它特别，你看，选用这种比较安全的刀子，对不对？
我现在也是在腌肉，嗯，然后我刚加了两大匙的酱油，一大匙的米酒，我现在要加破布纸。破布纸去籽之后，对，然后把它搅拌均匀，而且它还把汤汁倒进去耶，这样不会贵咸吗？不会太咸吗？不会，因为它这个破布纸是有点酸酸甜甜，所以加起来是没有那个腥味，而且也不会太咸。我觉得以恩他就是因为我觉得他在家应该是常常做啦，从他的围裙开始，对不对？对，听说那个围裙好几件，对，然后呢他拌的那个样子，其实然后还有我刚刚看他在拍打那个肉，这其实是很有经验的那个方法，他才会做这样子的动作。是，对，但是问一下萱萱，因为今天这几道菜他们有没有一开始的难度可能就不太一样，所以会不会影响等一下的评分？我觉得还好哎，就是我们还是会基本上味道嘛，然后还有摆盘，然后还有他们在备料的过程中，他们有注意到的小细节都会是我们的评分标准。已经开始有油锅，所以我们现在看怡恩，你开始在做。我在摔肉，就是要让它变成圆圆的一个肉饼，然后蒸肉饼要把中间挖一个洞，对，然后放入咸蛋的蛋黄。哦，就它刚刚切成四等份，对。哇，所以你要做成四个，对，然后旁边再加一些些蛋白。嗯，哦，所以你蛋白不是直接抓在里面？对，你蛋白为什么不在这里面一起抓呢？那样会不好看，就是我们要有红色肉的颜色，然后白的再黄的。哇，你这好细哦，有配色的部分哦。哦，不错哦哈。你主要现在感觉上已经拿进去蒸就好了，你这样子有小秘密吗？有啊，我的小秘密就是我的破布纸。哦，那你前面要告诉我们它是小秘密，因为一般来说做这个蒸肉不会用到破布纸，就是看你要不要加破布纸，加进去那风味是另外一种棒的。对，没有错。所以待会我们蒸5分钟，然后再熄火焖3分钟就好了。为什么不能直接就是蒸个8分钟？对呀，干嘛要这样？因为电锅压下去，它就是蒸5分钟。对啊，其实用电锅呢，它5分钟跳起来之后要焖一下，会让它整个汁啊收得更好吃，然后它也会整个就口感更嫩。那这部分交给你自己哦。加半杯水进去就好了。半杯水就好。好，那这边就搞好力啊哈。好，交给你喽，自己来啊哈。以恩的料理有巧思又好操作，我们快来看看蒸好的成品吧。我现在在摆上那个绿色的葱花、葱丝跟这个白色的地方，然后让它摆上去配色比较漂亮，而且也有葱的香味。而且我发觉你很有心，你的那个绿色是让它卷卷 QQ 的，对。然后你白色是让它剪直的，就是像它或者这个不同的线条，这是你最后的摆盘，这样就一个一个完成了。对。我跟你讲，那你先拿了一个，你拿一个起来，你拿一个这个比较漂亮。都很漂亮，太喜欢那个。看着，你选一个你喜欢的，好不好？好。好，看了这个说你完成了。我完成了我的咸蛋蒸肉饼。怡恩这道菜做起来得心应手，想必平常是真的对料理小有研究哦。但其他的小选手想必也是有备而来，我们就赶快来看看下一位的表现喽。那好，接下来就是我们的雅西。雅西，雅西小姐，今天要做蛋炒饭。蛋炒饭你准备什么料？有葱。葱。白饭。饭。白饭。肉。肉。洋葱。洋葱。玉米。玉米。然后那个火腿跟蛋，还有胡萝卜。胡萝卜，哎，刚刚真的也算骗的，对。因为他根本不吃红萝卜，是吗？我有吃，有吃，我有吃。我们好像不太熟。你是他的加油团啊，你不要弄他。真理妈妈就别爆料啦，快来看雅西做菜喽。雅西，你现在在切火腿。嗯。在切，你现在在紧张吗？你不要紧张，帮你放松一下。他很紧张，很紧张。刚才上来的时候，猫咪我全身发抖。你不要紧张，因为我看你切这个，你很紧张。没关系，慢慢切，好不好？雅西，有人比较不紧张啦。有。现在进行的，你东西已经切差不多了，对不对？嗯。可是你现在在打蛋，不要紧张。好，那你蛋打好之后嘞？蛋打好就先把那个油加入锅子里面。好，开始要热锅了，你现在就开始开锅了哦，好不好？雅西，因为你觉得蛋炒饭，首先要炒的，你先放了肉下去，肉最难熟。嗯，对。对不对？那你现在是不是有一点点焦掉的情形发生？这道菜你在家里面有常常做吗？蛋炒饭？没有。那你有做过几次？也没几次而已。那怎么？那今天怎么想说，那我来做个炒饭？因为炒饭比较简单，简单。你的理由也太简单了，你也太老实了吧你。你现在做到哪里啦？已经要快炒完了。快炒完了。那你的秘密武器是什么？刚刚都忘了问你的秘密。番茄酱。
哦，番茄酱。番茄酱什么时候要加？等一下下。我跟你讲，番茄蛋炒饭，我从小我只要吃到我妈妈做这道菜，我都超级喜欢。你就哭了吗？我就觉得妈妈。所以我现在就觉得番茄蛋炒饭。那如果他等下吃下去，你会加妈妈？好吃的话。哦。因为目前你。就是有些拌还没有拌得很匀哦，你有看到吗？我有，有，它在慢慢拌当中。你为什么选择番茄酱不选，比如说导油、酱油炒饭也好吃啊？因为番茄酱它的味道就是酸酸甜甜，比较好吃。哦，小朋友喜欢，说不定我们大人也要。可是今天评审是我们大人哦，你要注意哦，好不好？我们今天其实这个速度并不在我们今天这个整个比赛的范围里面。萱萱，你现在是出手帮忙的意思是？是因为锅子太重，他拿不动吗？哦，对了对了，年纪小，我们要可以帮他盛一下。那雅欣，最后已经盘在这边，你花点时间，你把它就是弄成你想要的样子，好不好？你最后的成这个装饰，其实你仔细闻，味道很香哎。雅欣画了一个笑脸，你画了一个，这是什么？笑脸啊！他有在笑吗？他有在笑啊。好。雅西的成品其实已经，雅西你自己端着你的成品，然后你跟大家说你完成了吗？来，你跟着，这是你的作品，刚好。好，来，你请看着，然后看着那个摄影大哥，来，请坐。我的菜已经做好了。这回参赛者中年纪最小的雅西也完成了他的火腿玉米蛋炒饭喽，可爱又丰富，很有创意呢。赶快来看下一位喽，潘迪来，你今天准备了什么样的料？黑胡椒、蒜头，还有糖，还有……我刚才有人讲话会多，没讲话是个孩子声音嘛？真的。还有油，还有番茄酱，还有凤梨，还有水，还有鸡肉，还有羊菇。还有羊菇。爸爸对你今天来参赛有没有特别的交代什么？没有。有没有说输了就怎么样？不要回家。没有。没有。那还好。好，那不要太多压力，加油好不好？酷酷的潘迪究竟会出什么好料理呢？马上就来瞧瞧。是潘迪先生。您现在要做的事情是腌鸡肉。怎么腌它？跟我们讲。用黑胡椒跟盐巴。不用酱油吗？不用。黑胡椒跟盐巴。对。那要帮它，比如说按摩还是怎么样？对，马杀鸡一下。要。那我们可以看。比较快入味。我们看一下你的手法好不好？哦，只要这样揉它就好。对，还是好像让它表面有吃一些味道进去吧。腌鸡肉。嗯。大概腌多久呢？8到10分钟。哦。迪哥，你现在做的这个是什么？切洋葱。切洋葱蒜头。要干嘛用的？等一下要。你不要怕它，它是麦克风。要炒酱用的，先切东西，等一下再煎肉。先煎肉，然后再把酱弄上去。迪哥现在要做的步骤是放肉下去煎。你们，我发觉小朋友做菜都很健康，他们油都放很少。对啊。这个油会不会太少呢？油要不要多放点啊？不用。不用，因为鸡肉的皮里面会有油。漂亮。因为鸡皮本身就会出油，所以你用鸡皮那一面先朝下的嘞，让它油出来。怎么选择鸡肉？因为鸡肉讲起来，在所有肉类里面，它算是比较难煎的，对不对？对，难度也蛮高的。但是你觉得你就是想要做，鸡排。那平常自己喜欢吃鸡肉吗？最爱吃的就是鸡肉。那怎么看它有没有可以翻面还是怎么样？煎鸡腿如何判断翻面的最好时机？广告后潘迪告诉你。那怎么看它有没有可以翻面还是怎么样？看它皮的颜色。皮的颜色怎么看？看它有一点金黄色。金黄色，煎到有一面变金黄色再翻，前面都还没翻过。还没。它刚刚几乎没加什么油，你看现在油这么多。对，因为那个鸡皮出油，它对，爸爸有在教，对不对？旁边的老师讲起来，迪哥在你们那算是一个资质好的学生吗？哦，他非常的棒哎，真的。他其实在我们班算是年纪最小的，可他是非常有架势的。对，他整个就呈现一直有架势的感觉。对，而且你知道他炒东西的时候，他是会说老师抹布给我，然后他一手用抹布把那个就是烤盘里面东西拿出来，他把锅子的把手就是包住，然后一手就可以翻锅。那鸡肉好了之后就要做酱汁是吗？对。迪哥，你要开始准备弄酱了吗？对，我要先炒洋葱跟蒜头。洋葱跟蒜头。哇！洋葱切成丁。这道菜，请问你之前有做过吗？有。成功吗？当时如何成功？所以今天觉得自己进入到第二回合的机会也很大吗？是因为你一直面对雅西，所以你有很自信。不要讲，可以。啊，又笑了。你现在是直接番茄酱跟糖，然后再加一些水。这
这个是你的酱。嗯，而且因为它下面有焦焦的那个嘛，它刚水一沾下去，整个就化在它的酱汁里面，就变成会有增加里面的一些香味的。对。你有做菜给比如说班上的女同学吃，或是认识的女生吃过你做的菜吗？没有。未来会不会想要说用做菜这件事情虏获芳心，追求女生的一个方法？不会。现在有女朋友吗？没有。有喜欢女生吗？没有。讲到这么笃定，有喜欢的男生吗？没有。好，那有跟爸爸都想要我帮他问一下。他家秘密武器。啊，秘密武器，秘密武器。他做菜好像我们这样干扰他。哎，对。凤梨为什么是秘密武器？他加进去帮助是什么？因为凤梨酸酸甜甜的，有水果的香味。哦，果香味就把虾增加进来，所以你现在已经在做最后，已经整个铺上去就已经完成了。对。哦。哇，哎，我觉得做菜很简单的，很简单的方式就这样，就这样子。我做茄子鸡排完成了。哎，漂亮。大气沉稳的潘迪，这道茄子鸡排果然颇有大将之风。究竟还有多强悍的对手在后头呢？我们马上看下去哦。静怡，你刚拿下一个这个厨师的小厨师的比赛冠军，对不对？是，所以今天你看到他们其他这些人，你应该说起来，比赛对你来讲应该压力没那么大，还是？看到他们很厉害，还是有一点紧张。不要紧张，好不好？我最看好你了。哎，我怎么每个都这样讲？对啊，你每个都讲一样的话。好，你准备了什么料？去骨的鸡腿肉。鸡腿肉。还有小黄瓜。是。香菜。番茄。大蒜，还有柠檬、洋葱跟蛋。所以这样看起来，你应该是要做柠檬鸡，对不对？泰式椒麻鸡。你看，我就看柠檬了嘛。泰式椒麻鸡，好不好？泰式椒麻鸡。听起来很有挑战性的泰式料理，快来看静怡大展身手哦！你在准备什么？我也是要先腌那个鸡腿。好，腌鸡腿肉。静怡，你自己说实在，你现在心中，你这样看观察其他几位，你觉得？哪一位最有可能成为你的对手？是你屁股后面那一个吗？他偷偷的点这样一下头，是不是？没有关系。好，来，我们，所以我们要看你第一个动作是什么？你第一个动作，你将什么倒在一起？酱油跟米酒，然后还要打鸡蛋。打鸡蛋？哦，你腌有加了鸡蛋，对不对？对。为什么？你知道为什么你腌东西要加鸡蛋？它的用意是什么？好像是。它会比较 Q 吧 ，Q 那个肉，肉质会比较 Q 的。对，那肉你要丢进来了吗？还没有，先。做菜也是一种 tempo， 是不算是很有一种自己的 tempo。他可能无法被我们干扰。对，我们现在是不是？对，我们干扰到他了。我现在要淋下去，然后这个都要先断筋的。讲出一个非常专业的名词，从小就有在收账，然后断筋，对，断脚筋这样。怎么？那我们要怎么断筋呢？就是找到白白的地方把它切下去嘛。就是因为它整块几乎都有，所以呢，对，要切就可以，就是用刀子的话深一点，就是跟它是这个垂直的方向来帮它断一些筋就对了。但又不能切太大力把它切破了。对。这只是断筋而已。然后断筋可以让东西好入味，对吧？对，它切深一点还可以入味。哦，那像我们刚刚你腌制的酱料里面还有加了什么？有酱油，有酱油、大蒜，然后鸡蛋，然后还有米酒。等一下就要把肉腌进去。好。你的腌需要很久吗？就是差不多。二十几分钟到半小时，然后这么久，我们比赛可能就告一个段落了。然后如果有时间的话，可以腌到半天，它会比较好入味，味道会更香。了解了解，把握时间好不好？好。我现在在哪里了？我现在是在调它的淋酱。淋酱，为什么要先调淋酱？淋酱不是做出来淋，晚点再调就好了。因为那它要加糖，可以的。它要加糖，要让它融，要不然有时候糖都没有拌在下面，就会对一颗一颗的。你刚加什么？加这个是什么？麻油、香油、大蒜。大蒜你用拍的方式吗？还是切成末的方式？要切成末。就是先拍过，然后再把它切成末。对，这个刀子，因为今天你感觉像你们的刀子是自己带自己比较顺手的刀子，对不对？你选用陶瓷刀。对，但陶瓷刀非常利哦。利成的话，是的，你要小心它会。但是它好处，它一辈子都不会生锈。对。等一下，然后，我的那个秘密武器是
你要拿秘密武器了吗？你要拿了吗？厨艺常胜军静怡会拿出什么厉害的小秘密呢？广告后即将揭晓。然后，我的那个秘密武器，你要拿秘密武器了吗？你要拿了吗？秘密武器是什么？他的秘密武器是，雪面，也就是蒟蒻面。蒟蒻面，蒟蒻面，你打算运用在你这整个料理的哪个地方？就是它铺在下面，可以，因为现在夏天，对，吃那个。这个配椒麻鸡会比较清爽。现在你要做的事情是，我现在要把上面，因为上面也要铺蔬菜，对，就是一些那个小黄瓜的。小黄瓜丝吗？丁，要切成丁。丁啊，我觉得上面都是铺丝，人家是铺丁。对啊。我们的小厨神已经将我们的小黄瓜切丁切完了。这是要摆盘吗？还不是，不是，那都是摆着而已。然后，番茄也切丁。对。番茄丁也是跟小黄瓜丁会摆在一起。就是都是要铺在上面。都是要铺在上面。我跟你讲，等一下我们静怡它的那个肉下去，因为它有腌制过，其实味道会更不一样。因为它腌的很，它腌的时间是够久。对，人家都快要煎好了，它还没有下锅。他反正想说，我们今天没有比时间，我就跟你慢慢做。对，等到我的菜好的时候，你们的菜也冷了。这一招蛮厉害。不错，那他刚沾了什么东西？面粉。直接沾面粉就好。只有面粉吗？只有面粉。两面都要沾粉吗？对。接下来你拿出了你的香菜。对。香菜你要，这个也是要摆盘，泰式上面要有一些这个花花草草香菜，所以这个等一下也是要就是铺那个铺在上面的，对，然后所以现在就是要拌在那个酱汁里面，那你预估这个要煎多久？煎差不多两三分钟，然后等到它那一面已经变金黄色，翻面煎，对。好，你先摆上这些东西，就是要摆上这些东西，然后等一下再把那一块放上，整个放上去。所以蒟蒻粉先铺在下面。蒟蒻粉。好，你现在已经这个鸡排已经翻面了，对不对？对。但是你看，你这边的这个已经盛盘已经有点漂亮了。对，蒟蒻面，然后上面铺满了我们的就是小黄瓜，还有。那你等一下整个不会整个鸡排放上去，然后就都看不到下面这些。对啊。我还有留一些，就是可以再撒在上面。再撒在上面。还有香菜也要。就是拌在，而且你还有淋酱上去。不是于凯，你目前看这四味的菜，你觉得目前光看还没吃味道的话，你觉得谁的胜算比较高？我觉得那个肉饼跟鸡排，我现在有胜。肉饼跟鸡排，但是很难说，因为那个蛋炒饭如果真的好吃的话，我会给它加分，因为简单的东西要做的好吃的话，不容易。这个鸡排刚刚有做断筋的动作，断筋的动作是不是真的很重要？阿美达老师。对啊，因为有的时候如果那个筋预热，它其实是会让肉缩起来，会缩，所以你吃起来的口感其实是不好的。所以有煎锅，而且你看它裹了一点点粉去慢慢煎的时候，它那个整个表皮就会跟我们刚刚那个另外那边鸡排的感觉是不一样的。对，直接用皮下去煎的是不太相同，对不对？因为它面粉，它其实它还是有一个保护层啊。那面粉会让那个它那个鸡排上的颜色其实是跟我们如果这样干煎是不太一样的。而且它的会整体看起来比较外形外观好看一些。完整，我要说一下，因为静怡也是我的学生哦，对，因为他其实他在他做菜的当中，他很有他的 tempo， 所以你会发现你们都干扰不了他。对，你可以告诉托罗，在那时候你得冠军用那个煮的菜是什么菜吗？泰式意大利冷面。到底是泰式还是意大利？就是他是用泰式的酱料去拌那个意大利的天使细面。哇。你真是创意系列的，对，而且光听就有画面。对啊，泰式意大利，那也是你自己想出来的？我跟妈妈一起想出来的。哦，那你有没有想过，比如说马卡龙里面包蚵仔煎这个？有点怪，这个太创意。我等你做，太创意。你接下来的动作是，就是把这个肉给切成一，因为这种椒麻鸡菜是切成一条一条的嘛，对不对？对。所以这个手要不怕烫吗？会不会烫？现在？会啊，会。可是你感觉上蛮勇敢的。对。现在前面三个已经完成了，就差你这一道。嗯。这道最吃香。对。来。好。
这个酱要是调得好的话，就很加分。好，你要上这个酱。你刚刚自己有试过酱了吗？有。哎，他先按住，先把这个酱汁先下去。对。其他这些菜最后再铺。最后再做点缀的地方。我看着那个口水都流出来了。我如果说真的，我不要看你的脸，我光看这样的菜这样过程，我是不太相信你是这个年纪的。而且还有手法。再铺上这个番茄，对不对？对对。小黄瓜跟红洋葱。好，最后的。自己把这道菜端在你手上，告诉大家你完成了。来，看到这边。我完成了。真不愧是厨艺常胜军啊，竟以这道泰式椒麻鸡简直是职业级的水准啊。其他的参赛者这下应该感到备受威胁咯。成功一下。接下来呢，就是我们四位评一二三那个妈妈，因为你妈妈不能，对，好不好？可是我也可以试吃，你可以试吃。OK， 没问题，没问题。一二三，还有在这我跟可兰呢，我们都是评审，好不好？试吃时间来。四道菜都完成咯，参赛小厨师个个都使出浑身解数，架势十足。但残酷的比赛终究得分出个高下，究竟是哪两位小厨师能顺利的晋级呢？紧张时刻即将揭晓。好的，我们这个第一阶段的比赛成绩已经在我手里面了，是热腾腾。我只能说呢，其实大家竞争的非常非常激烈，分数差一点点而已，好不好？真的只有一点点。所以呢，等一下如果谁输谁赢没有关系，好不好 ？OK。没关系啊，不是不是，我说还没公布之前，你不要太紧张，好不好？因为我们要请你的妈妈这个来帮我们公布，是陈丽姐帮我们公布这个这一阶段呢被淘汰的两位，所以淘汰是林雅欣，好，还有卢以恩。差一点点而已啊，对，差一点点，差超远，对，都跟他们两位晋级的差一点点而已，好不好？雅欣有什么想要说的吗？就是输了也没关系。对啊，因为其实做菜是快乐的事情，好不好？你要继续快乐做菜啊，好不好？好，那接下来陆言，其实你真的很可惜，差一点点哎。可是因为他们两个都专业训练出来。你想知道差多少吗？好啊，0.5，就差0.5。到底是谁写那个0.5？对，没有办法公布，因为大家对不想要结这个仇。好，那我们请这个评审的帮我们说一下这个几位的一些优缺点好吗？其实我对以恩的菜，其实我印象很深，是因为我吃在嘴巴里面，我觉得那是我阿嬷的味道。真的，他有跳传承下来。对，他用泡泡剂去做，对，我觉得很棒。然后你要说真的有什么样的缺点，其实我觉得还好哎。就是说他在可能在调味上，可能我自己可能吃的比较清淡，那我觉得那是个人口味。那其他的他的手法啊，或者是在调味啊，或者他整个他蒸的熟度，其实都还算是很刚好的。是，所以我觉得他很棒。那就至于另外两位为什么胜出，有他们的原因吗？我觉得像潘迪跟静怡，刚好他们两个都是鸡排。那我觉得因为你看他的鸡排，他们都是先煎皮的部分，所以其实我吃到那个皮都是很脆的，然后香香的。对，那我觉得他们的鸡肉都煎得非常的刚好。对，我觉得其实这个还蛮难的，就是说他的火候要到位。对，我觉得他们两个是都算是，因为他们有经验啦，应该要这样说。对，所以他们知道怎么样去控制。对，所以我觉得他们也表现得很棒。然后我觉得雅希虽然你的年纪很小，可是像我吃，你看那个肉其实它是有腌过的，然后那个呢红萝卜呢还是有先烫过的，所以它还是有一些些的处理过程，就是在那个细心上面。对啊，所以我觉得雅希也是很棒，我觉得要给雅希一个掌声。对，我觉得他也很棒。而且雅希今天从头到尾他做菜，他是整个笑得最开心的，笑眯眯的。虽然我说忍不住想问他说你到底在开心什么，可是他就是很开心，这很 OK 啊，对不对啊？那珍妮姐今天获胜两个，因为他们有做菜的经验，所以他们在调味那个部分真的拿捏得非常的好，那个酱做的，而且真的可以在像外面在卖的，你知道吗？所以真的是蛮好吃。那不过以恩的那个肉其实也很棒。然后那菲比呢？菲比的炒饭，其实我现在知道，以后妈咪肚子就是叫你去炒饭就好了。哇，这句话炒饭给妈咪吃了，至少已经虏获你妈妈，这辈子都要吃你炒的饭，好不好？对，就她心中想我干嘛那么累？好的，那萱萱呢？
其实我在这边，我真的是要非常的就是赞赏这四位小朋友，他们真的是非常的厉害。而且今天，今天这些，比如说这些锅具、器具，还有这个场地，不是他们平常熟悉的地方。嗯，你要在教小朋友在这边做出料理，连我们大人有时候都会可能不熟悉，你会手忙脚乱或慌，但是他们完全非常的镇定。嗯，那我觉得这一点呢是就是非常的可取的。那于凯。今天四位呢，我其实真的很难决定，因为连那个，我觉得连那个炒饭都炒比我们家楼下好吃，真的真的，我给那个椒麻鸡冠军，是因为它真的色香味都很俱全。对，所以在这一阶段呢，我们就要恭喜呢我们这个静怡和怡哥两位晋级到我们最终的 PK 啦。料理大对决超级 PK 赛，我们总对决时间来了，总 PK 两位，我们有一个特殊的规则跟你们两位说明一下啊。没有错，等一下我们就会玩一个东西叫做料理九宫格，那我会出一个题目呢，让你们两个来回答，那赢的那个人就可以选择我旁边两位活力主厨，赢的可以先选之外，可以选择我们最棒的食材。对，那我们料理九宫格里面有什么食材呢？它其实是超级食物来着，这些都是从世界卫生组织公布的36种食材中精选出来，对人体超有益的食物。哦，都是好，等一下再给大家看。好好好，所以呢仔细听题目哦。请问儿童呢在成长过程当中需要补充钙质才能促进骨骼的发育吗？那请问呢以下哪一种营养素有利于骨质钙质的吸收以及利用呢？ A 是维生素 D， B 是维生素 A， 两位请猜拳。小厨生厨艺争霸战，最后胜负关键时刻，千万别转台哦。两位请猜拳。猜拳对的先讲。剪刀石头布。好，我们的静怡，静怡你的答案是你要选择维生素 D 还是维生素 A？ D 维生素 D， 它是维生素 D， 那你就维生素 A 咯，好不好？好。若让你先选，你会选什么？哎，那刚好，那就干净了。OK， 好。正确的答案就是维生素 D， 恭喜你答对啦！这个也是猜的，还是真的有点知道。好，那我跟你讲为什么？因为呢，钙质的吸收需要维生素 D 的来帮忙，所以呢，像你晒太阳啊，在阳光中的紫外线，它就可以活化你的维生素 D。维生素 D 就是阳光维生素，就是我们要去晒太阳。对，你常晒太阳就可以帮助你的钙质吸收。明白吗？所以你可以先选择我们两个活力主厨，你先选哪一个？你觉得哪一个你看起来比较亲切？他喜欢帅哥啦，喜欢我们这种帅哥挂的。OK， 好，不是你们那种，是只有他哈。好，来。是，然后你的珍珠没关系。不要这样啊！哪一个？猪肝。确定猪肝。我喜欢猪肝。你对猪肝这个食材特别有 feel 是不是？可以吗？是猪肝。可以。因为猪肝其实真的，其实猪肝汤啊，猪肝什么都很好喝，很好吃。而且对女生长大来说，猪肝对身体是非常好的一个物质。对，好，猪肝很会选。对，就是跟我们萱萱姐姐来一组了。但是它食材。迪哥好，迪哥好。对，那迪哥，你除了猪肝不能选之外。你想选择什么呢？其他都可以选。南瓜。你喜欢吃南瓜呀？南瓜也很好，南瓜也是个很不错的料理。好，所以呢，萱萱跟我们迪哥这边就是负责南瓜部分，没有错。那两位呢，就用猪肝来做菜，好吗？一样宣布倒数计时，来准备哦。来哦，来，3、2、1，请开始。好，迪哥跟这个萱萱这一组，你们要用南瓜做什么料理？我们今天要做一个呢简易的南瓜派。南瓜派，迪哥，南瓜派怎么样？是在你的口袋名单之内吗？不是，那是你爱的吗？南瓜派是。两位好好合作一下，好不好？对。你今天跟的是个美女，你知道？还是你现在不敢正眼直视她？多少人想站在她旁边呢？她是个淡定的孩子。没事没事，加油，好不好？深呼吸 ，OK， 一下就过去了 ，OK。我们是非常有信心的。好，所以一开始要先做什么样的部分？一开始呢，我们先来做爆香的部分，一样呢，把奶油放进来。这个就给我们迪哥来做啦。好，我来负责放料。好，一样是洋葱的部分，炒洋葱。对，些许的洋葱。然后呢，这边有蘑菇。蘑菇也是切成丁的蘑菇。对对，稍微爆香一下。然后还有这里呢，有准备一些火腿丁，火腿丁，对，一起都放进来。
好，我们现在呢这边就是要稍微有一点时间拌炒一下，炒香之后再加其他东西。那我们去看一下那边，好。好的。那你们这边呢？你们决定用猪肝做些什么？双椒酱爆猪肝。双椒酱爆猪肝。双椒是拿两椒，是辣椒跟糯米椒。糯米椒是吃起来有点那个软软 Q Q 的那个。糯糯的，它脆，清脆清脆的。对，它让你有吃辣椒的快感，但是它不辣。那你现在加了什么东西在里面？我现在加了，葱姜蒜之外呢，辣椒跟豆豉。对，我们先下去爆香。对，一起下去爆香。哦，对。他做的比我还细心，对，他炒的比你还细，他确认每一个东西，哎，都有炒到，嗯，对不对？好，那像要爆到什么时候呢？现在差不多了，差不多了，我们就把猪肝放，猪肝就进去了。对，接下来就很快了，因为猪肝不宜久煮，它整个老掉，整个就不行。对，来，猪肝放下来，来，好，交给你。哎呦，它速度加快了。静怡，你有炒过猪？你有做过猪肝的料理吗？没有，所以这是你的第一次。那你敢吃猪肝吗？敢。来，糯米椒，没关系，两位要合作一下，你帮他看火候，他负责仔细的在炒它，我相信这个很好的合作。嗯，对，而且香气都出来了，很棒。好，那我们就看一下那边了， okay. 好不好？来，好，你们这边也拌炒的差不多了吧？对，还偷偷放了什么花椰菜啊？然后呢，还放了花椰菜，然后一点点的高汤汁，高汤汁，对，或者是你可以加水都 OK。嗯，然后再一样持续的拌炒。我们要炒到花椰菜呢，已经有软的感觉，然后香菇香气出来。其实现在已经有香菇的香气跟洋葱的香气。这边要问一下安明导老师啊，对于两边的这个做菜过程有没有什么样，比如说要提醒的部分？萱萱跟于凯两个都很专业啊。对。那我们的小孩其实也还蛮专业，他们真的对啊，其实看起来不太像是这个主厨跟助手，就是两个主厨之间，对，反而更容易出差错。什么东西？你觉得这样好，可是我的认为应该再炒久一点。是。会有很多那个小小的间隙，因为两个都厉害，对不对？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加一点香料进来，嗯，这个是百里香，你可以用新鲜的，或者是你可以买市面上的干燥的罐，对，百里香罐、百里香粉也都 OK。那如果你是用新鲜的话呢，就是后加；那如果你是用就是干燥粉的话，早一点加，把它香气炒出来。但是干燥的那个味道会比较重，你就加少量一点点，对，不要加太多。那继续动这边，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到哪里。哎，已经要成盘了，感觉也太快了吧？超快，它速度真的比我拍快太，它快太多。因为它已经，你看哦，它短短时间它已经摸熟这个锅子，它对需要多少的时间？对，是我们刚加了醋。然后绍兴酒、酱油，然后现在最后来一点香油。哦，最后点一点香油。对，我觉得这边已经快要可以好。好，关火。这样就好啦。对，因为猪肝我们已经炒蛮久了。对，再炒就老掉了，好不好？注意一下。哇，所以我发现你今天蛮轻松的，只要动你的口就好了。因为他执行的比我好，比我有条有理。对对，因为我们知道，其实有些时候，有些时候于凯他有些突然两根筋不对的时候会喘，你知道就是喘。没有，他比我稳，他很稳。对，所以今天是双主厨了，不是助手。表演的非常，跟他的节奏搭得非常的好。所以静怡跟于凯，我们这就完成了吗？嗯，我们再加最后一个小秘密，小秘密，我们就完成咯。是什么？对啊，来是什么？是珊瑚椒，珊瑚椒，珊瑚椒。嗯，那你这样变成是三椒，就不是两椒了。对啊。好，没关系，给你。好了，没关系，来来来，三椒。三，因为有珊瑚，为什么叫珊瑚椒？它比那个一般的胡椒粉再多一个特殊的香气。是什么香气啊？是像七味粉一样的味道吗？嗯，不太一样，有一种香香的味道。嗯，对，有点柠檬叶的味道。这个会辣，这会辣，会辣，会辣。啊。对，所以要酌量使用。嗯嗯，好，好辣，完成啦，完成啦，恭喜！我们就看另外一边现在进行如何咯，已经把南瓜也下下去了。是，但是对方已经完成了，你们这儿呢？这个南瓜是要把它给压扁掉了。对，我要把它压成泥。是煮过的南瓜。是，是不是？对，已经煮熟、蒸过的、蒸熟的，切块蒸熟的南瓜，你就会比较好做。那我们现在因为你要做的那个派里面的那个馅嘛，所以你要整个让它们糊在一起。对，有没有就提出其他的工具来帮它真的是打成泥状？打成泥状可以用果汁机打，也可以用果汁机打。其实因为它已经软掉了，所以我们就稍微拌一下它就好了。哦，你就这样还是吃到它原本每一个的不一样口感。对，那为什么不把所有的东西拿进去打，就打所有一点点的感觉这样啊？拌炒方式让南瓜成为泥状，到底有什么小撇步？广告后马上告诉你。那为什么不把所有的东西拿进去打，
就打我有一点点的感觉这样啊，变其实还好，因为我还是希望说我们这个派里面可以吃到，就是我们的南瓜泥的口感，对，就都可以吃得到。那我们刚刚已经有加一点点盐巴进去了，是。我现在呢要来加一个小秘密，是什么呢？我的小秘密呢，就是这个。肉豆蔻，你可以用新鲜的肉豆蔻，一包才50块吧，可以放很久，或者是说你可以买肉豆蔻粉也 OK。那我现在就直接跑进去，哇，它会跟南瓜的味道很搭，然后呢，它也没有胡椒味道这么强。然后呢，我这边要来做派的部分，是我这里呢，派皮直接放下去。我们今天用的是墨西哥饼皮，它就可以代替我们原本的传统的塔皮，然后又可以吃到脆脆的，哇，哦，简易的方式。然后呢，我们麻烦迪哥帮我们把 cheese 摆在上面，摆在正中间哦，因为我们要摆两片哦，盖上来。啊，直接这样子啊？是的。然后嘞，然后呢，压一下。好，反面。我就直接把它起锅，放到盘子。放到砧板上面，然后来切它。对，我们要用刀子。这个断面秀。我们来盛盘。好厉害哦！这样其实一个，你不管做任何的派，其实都是任何一种的方法，对不对？对，而且可以用我们就是可能比较有粘性的，像我们的马铃薯啊、地瓜或者是南瓜来当中间的馅料。哦，粘性，它可以把两片粘在一起嘛？对，对，都这样。好喽，完成了，耶！耶！两队人马都完成丰富的料理，马上就由评审们来进行残酷的试吃评选，到底是哪一组能够胜出，顺利拿下今天的大奖呢？现在就请评审们来公布结果喽。好，我们这位评审的分数已经在阿美达老师手上了。是，对，有请你呢，告诉我们这两方的这个选手哪些优缺点。其实两边都做得非常的棒，好不好？对，嗯，好。那我先说萱萱这边呢，其实我觉得萱萱很棒，因为她今天用的那个派的那个墨西哥饼皮啊，其实是节省很多妈妈的时间。对对，然后它里面呢，它把南瓜的那个清甜，然后刚刚加的那个肉豆蔻，我觉得真的是很加分。对，那个香气到现在鼻子里面都还有。对，冲冲的。对，所以我觉得它把里面的线调得很好。那我觉得就是说，如果有要再一点点稍加，就是再改进一点，可能就是皮的部分可以再脆一些些。那其实我觉得已经算是整体来讲，我觉得已经算很棒。嗯，对，是那这边呢？然后呢，于凯这边，我觉得，我刚刚一看到我说这是快炒店的料理，我觉得它的味道其实我觉得还蛮适中，虽然是说有点辣，可是我因为我个人还蛮爱吃辣的，它把它的辣椒虽然是不一样的辣椒，可是我觉得它有辣有麻，然后把整盘的味道，我觉得它调得非常的好，有丰富，对，有丰富的。然后呢，我觉得如果要稍稍改进，我觉得可能是猪肝的，就是可以再稍微对有点偏老了一点点，那整体来说，我觉得也还算是很不错了。好，所以公布成绩，究竟谁是我们今天的冠军呢？我们的冠军就是，这分数真的差的也太少了，冠军就是我们的于凯跟静怡，恭喜！再得到我们的锅子，恭喜我们高级的白宫汤锅。那你就一人分一个盖子。你有什么样的得奖感言吗？很开心。那未来的料理之路，你要继续走下去，好不好？好，那这边一样好不好？迪哥，我们看看，迪哥也很厉害，真的。对啊，都是他害你少0.5的。对，你们只差0.5分。这个最后就是小 PK， 好不好？所以呢，今天非常开心。我觉得其实小朋友在家里面其实动手做料理，是可以增加亲子之间的关系。对，所以好不好？所以其实呢，不要怕小朋友去学做料理。对，其实老师有刚好说过啊，你让他正确的学习使用方式，反而是更加的安全。没有错。所以呢，记得大家呢，下周同一时间继续收看我们实在好料理，下周见喽，拜拜。真希望瞳孔里我看见翅膀，勇敢飞翔是我的信仰，横冲直撞爱一场、哦、他们的眼睛和他们的信仰，他们的脸上闪烁心。
抠不为人知的往日情。第一次有帅哥陪我做菜，不是，好开心。我们交花枝乱颤的，没有，我们交往过哎。啊？我们现场慢镜，记得忘记了。你又拍过。8月16日周五晚上6点，《时代好料理》接下来播出《金头脑》。您现在收看的是超级电视台。昨天全新的抽签淘汰赛中，表现优异的李伟豪因为善用策略得以顺利晋级。你看清楚了，你要选择自己答呢，还是要指定别人答？人家说机会掌握在自己手上，可是这题我真的不会，就要指定别人答。我选20。